虔诚的听众，拄则甲咱各位所讲解的这段经，就是解释甲正文第40页，解释甲正文第40页。对头算倒来，就是解释甲第二节；对头算倒来，就是解释甲第二节，就是解释甲心地用物来应物任随行。即马说了呢，就要来解说下面。下面就是起修解妄动，修自非真正。妙智因思晓，将妄染有明。这是这位地通法师听到六祖慧能大师的开示了啊，有所了悟。所以听这个句呢，也会使甲伊当作讲，就是这位地通法师了悟的句。在前面就是讲发心、报心、用心。原来呢，就是我的体性，也次第本来呢，就是我心中的光明。心甲地啊，是原向无界，会当好来应物任随行。也就是讲，只要到达三心四谛无界境界，就会当好来随缘来去现行，来去度化众生。所以诸佛菩萨会当好来随类现身度众生呢，就是会当好得到心地无界。即马说来讲起修解妄动，讲这个起修啊，拢都是一种妄动。这个起是在起上面呢，就是起心。就是讲起一个心要来修行呢，这拢总啊，就是一种妄动。因为咱本来呢就记住了有三心四谛，那既然是三心四谛，咱记住，那何必着搁再来去修呢？假如呢，咱若是讲起一个心要来修行，要来去得到三心，要来去得到四谛啊。这呢，就是一种的妄动啊！这个妄动呢，就是一种的虚妄的行动啦。啊，就是讲不应该安尼去做，也去做。咱一般有伫即句讲做唔通轻举妄动，唔通轻举妄动，意思就是讲你都爱有一个理智啊，唔通咧随随便便想要安怎样就安怎样。啊！你即马即个行动呢，有当时啊，会去做唔对去，就是咱人啊，伫咧境界人的行为，必须要慎重叫讲唔通轻举妄动啊！所以即个妄动呢，就是不该动而动，啊，就是讲唔免来去用心来去修，本来就是记住。讲修字呢，也非真正，即个修字的意思。就是讲你接受，或你执着守在迄个三心四谛的所在，嘛毋是真正啦。毋是真正的意思，就是讲也未到甲实实在在来得到三心四谛的迄个精进的地步。伫遮所讲的意思，就是讲你来去接受。三心四谛也毋是，咱讲来接这个三心四谛也毋是呢，因为无知这是咱人的本性，所以假如呢，若是守住啊，就违背了咱的本性。也就是讲，你虽然是证到了三心四谛，你确实呢，袂使咧。有一个有所得的心，讲啊，我已经证到了三心四谛啦。这就是遮所讲的修自非真正，就是讲你起心动念要来修行也毋对，啊，你要来修自在三心四谛这个所在也毋对。讲妙智因思晓啊，将妄染有明。这个妙智呢，
就是咧指三身四谛的意义。讲对这个三身四谛的意义啊，因思晓就是讲，由于六祖慧能大师，你甲开始，我现在是已经明晓啦。这个晓呢，也就是明了的意思。本来这个晓是讲天光啦，日头出啦，当然日头出，咱这个大地呢，这个世间啊就光起来。就是讲，由于六祖慧能大师甲启示来启发伊的智慧，由这个智慧当来明了这个道理。这就是妙智因思晓。讲将忘染有明，讲结果呢，正会当好忘这个染有明。这个忘甲迄个无是同样。马祖道一禅师安尼讲啦，讲道呢不用修，但莫污染。讲这个道呢是无需要去修，但是呢毋通去污染。讲何为污染呢？但有生死心，做作趋向，皆是污染。马祖道一禅师所讲就是讲，道呢是免去修，但是呢毋通去污染。啥物是污染呢？讲只要有这个生死心，有这个做作的趋向啊，拢都是一种的污染。所以就爱悟自性的心智啊，忘了假名的染污。就是讲咱毋通执着在三身四谛这个所在，修行修到最后，连这个三身四谛的这个名呢，也该去掉去啦。这就是将忘染有明。因为发生真理，这是空无一物。就六祖慧能大师所讲的，本来无一物。所以本来无一物，你该下一个三身的名，或者是讲下一个四谛的这个名，这个名的本身呢，就染污了清净的发生了。那咱所以叫做三身四谛，这是约咱无修行的人，也无去得到咱的真心本体，未当好来启发真心本体妙用的人所讲的。到甲你会当好来证悟着真心本体，发挥着本体上的妙用，那呢就连这个三身四谛的名该去掉才散。伫遮所讲的将忘染有明，就是恢复本源清净，也就是一丝不挂。连这个三身四谛的名呢，也该去掉。即嘛讲到这个所在，就是说明六祖慧能大师对智通法师所讲。下面就是说明对智常法师的开始。下面讲精智常，信就贵客人，少年出家志求见性，一日参礼，斯文话逆从何来？欲求何事？或学人近往杭州碧峰山，礼大同和尚，望是见性成佛之义，微觉恶意。原来道理福望和尚自悲之事，思惑必有何缘故？逆气机看，或智常道必。环境三月，微望是非，违法切过，一时独入重室。请问如何是无家本心本性？大通来话，逆见虚空晓，对话见；比话逆见虚空有何有相貌晓？对话虚空无形有何相貌？比话逆之本性犹如虚空，了无一物可见，是名正见；无一物可知，是名真知。无有清风中断，但见本源清净。各体圆明，即名见性成佛，一名如来之见。
学人水文处说又未决了，乞互相开始。诗曰：彼书所说，犹存见知，故令你未了。即马呢，就要来解说一个道理。即马就是咧说明讲，慧能大师啊，来对地上法师的开始。讲真地上是信州贵客人，讲有一位出家人，名叫做地上。那这位地上呢，是在信州贵客人。这个信州啊，是在唐朝迄个时阵所设立，在明朝时阵呢改做光信府，就是现在是江西上药馆的古迹，就是讲江西上药馆啊，就是伊迄个较早的所在，就是讲就是属于信州这个所在。这个信州贵客，这个贵客这是一个官名，也就是在唐朝迄个时阵所设的，应该就是在现在是江西的贵客关，现在是江西这个贵客关的西边。讲这个地上师呢，地上法师呢，是在江西的人。伊真正少岁啊，就出家了。真正幼年的时阵，这个少年啊，就是讲要真少岁，就来出家。伊出家要创啥物呢？讲志求见性，可以讲这位地上法师啊，伊的知见非常的正确。伊出家毋是为着别项。出家呢是为着见性，就是讲伊的意志，这个志就是讲伊的意志，就是为着求啊，看会当来明心见性。咱一个学佛修行，会当为着明心见性来去学佛修行，这呢就是伊的正念非常的正确。那这个见性就是讲要来明心见性，要来会当见到咱自己本性的意思。当然，在迄个时阵，因为禅宗非常的发达，禅宗所讲的也就是属于明心见性的法门。也这位地上法师在教会出家时阵，也都是受到当其时佛教界这款的影响，伊希望讲会当得到明心见性。那咱现在是伫咧学佛修行的人。因为咱现在是净土宗真正盛行，每一个人拢是念佛要往生上极乐世界，所以有真正侪初发心学佛的人，你问讲你学佛要创啥物啦？伊讲我要念佛，念佛要创啥物呢？我要来往生上极乐世界。所以一个人的志向呢，也是由这个环境啊所组成。这位地上法师，伊希望要来明心见性。有一日呢，就来参礼。这个参礼意思啊，就是讲来见祖师，参见慧能大师，来礼拜慧能大师。师问话逆从何来？师就是在指导做慧能大师啦。了做慧能大师就问伊啦，讲你啊是从什么所在来呢？欲求何事？讲你来这个所在，你是要求什么代志呢？了做慧能大师问伊啊，甲了做慧能大师去五祖弘忍大师遐，也五祖问伊同款的意思。当然你来用意在哪里？必须要了解清楚，所以就问伊讲你是欲求何事？或学人近往杭州碧峰山，礼大同和尚。这个或就是这位
地上法师安尼讲啦，讲学人呢，近往方舟避风山。这个学人就是学道的人，修学佛法的人。在菩萨行录经来讲啦，讲佛祖庄严二种发心，是人名学行人啦。讲这个佛祖啊，庄严了两种的发心，所以名叫做学行的人。讲我学人啊，最近呢去迄个方舟的避风山，这是一个所在啦。讲起礼大通和尚，这个大通和尚啊，那是依照佛祖统计所讲的，就是讲在北京新秀国师呢，原籍在东都的大关寺。迄当时阵，皇帝甲对方名叫做大通禅师所以这个大通禅师呢，也会使咧甲伊讲就是新秀大师。不过根据考察，新秀大师呢，并无点在避风山而且呢，这个大通啊，这是新秀大师伊的往生了甲对的迄个号。当然呢，做一个弟子的人啊，是袂使你用这个名来用。而且在迄个时阵呢，这个新秀大师呢，伊照时间讲起来，应该呢是还未离开这个人世间。那既然还未离开这个人世间，当然呢也袂使你家叫做讲就是大通禅师啦。就是伊离开人世间以后，这名叫做讲做大通和尚大通禅师。那咧讲起来呢，伫遮所讲这个大通和尚，应该是另外一个人。讲望是见性成佛之意啦。讲我心望这个大通和尚啊，来甲开示见性成佛的道理。咱禅宗就是讲，不离文字，教我别传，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所以这个见性成佛应该是禅宗的人的究竟目的，也就是唯一的目的。讲迄当时阵，这个大通和尚来甲开示见性成佛的道理，但呢，却是味觉无义。味觉就是讲也袂当互来得到解决。这个无义就是讲心中的怀疑。这个心中的怀疑为什么叫做讲无义呢？就是讲狐狸这是一种兽类啦。这个狐狸这款的兽类，伊的性真正高多义高义文高义心每每来过迄个冰河就哪听哪行，毋敢讲即马都该行过。所以现主是对迄个高怀疑的人，拢改名叫做无义。伫遮讲做味觉无义的意思，就是讲伊对即个明心见性的道理在心肝有疑问，但呢，经过大通和尚甲伊开示见性成佛的道理，也阁无法度将心中的即个怀疑来甲伊去掉。下面讲原来道理，福望和尚慈悲之事。讲我呢，从真正远的所在来，也来道理。就是讲来五体投地来礼拜，安尼叫做道理。福望和尚慈悲之事，这个福望呢，就是下面的人对面顶的人非常的客气的表示。这个福，咱人拍的叫做福。这个望就是讲愿望。就是讲我呢，对你安尼真正恭敬礼拜，礼拜到这个头壳拍伫涂骹，安尼来希望和尚你会当好慈悲来甲我指示。在过去的人，咱无论是讲看电影、看戏，咱都可以了解。过去可以讲就是有这个上下阶级真正明显的时阵。
所以啊，若是讲老百姓，或者是讲做一个大臣，要对上尤其是大臣对皇帝讲话啊，一定安尼拍甲呢，头壳啦、面啦，拢向伫即个土即个所在，就是表示讲皇帝是高高在上啦，伊大臣呢是在下。当然，咱佛教呢是无即款的差别的观念。不过，这个服帮的意思也正正就是表示讲，这位地通法师对慧能大师的尊敬，将伊人格呢，该看作是高高在上。下面讲书话必有何言故，逆气机看。书就是咧指六祖慧能大师。六祖慧能大师就该讲啦，讲伊呢有啥物款的言故，意思就是讲，伊只是咧建设生活的道理，但是伊是讲啥物款的话出来啊？逆气机看，讲你呢会使你啊提出来我看，这个看意思，这是一种的造意思，就是讲你是毋是当提出来我听看卖，讲出来我听看卖。安尼叫做逆气机看。下面曰地上倒比啊，环境三月，未忘时会。既然慧能大师呢爱讲迄个经过，这位地上法师啊，就将这个经过一三一五呢，就来甲伊说明咯。讲地上倒比，讲我地上到甲迄个所在，就是到甲别峰山。大同和尚迄个所在，环境三月，讲已经啊经过了有3个月时间啦，但是呢未忘时会，拢无有得到大同和尚的开示，无得到大同和尚的教诲，就是讲3个月啊，根本呢都无法度来接近到大同和尚，无法度来得到伊的开示。为发切果，一息独入中室。请问如何是无家本心本性？讲我呢，为着求法的心切，为发切果，就是讲为着求法的心切的缘故啦。就是讲我迄当阵啊，真正迫切要来求法，希望看到明心见性的。所以一息就是讲有一暗。有一暗的时阵呢，就单独呢入去到个中室。这个中室呢，也名叫做方丈，这就是在禅宗的道场主持底下伫咧大的所在。也这个中室啊，是根据维摩中室来。就是讲维摩诘居士伊所大的所在啊，只有一幢。四方，所以名叫做中室。在团定录禅文归释文来讲，讲长老既为化主，即处于方丈，当证明之室。讲长老呢，既然是一个化主，这个化主就是讲是一个教化主人啦。那呢就应该呢踮在迄个方丈室。就甲迄个证明的中室共款，当然，这个中室的意思啦，但是用外表讲起来，就是讲维摩诘居士伊所住的房间只有一幢四方，只是细细间而已。毋过呢，这个维摩中室内底啊，会当放了84000的宝座，也咱世尊啊，真正济在菩萨拢入去伫头底啊。人身躯也免变较细，遐椅啊呢也免讲变较细，变较大。但是维摩中室也无较大间，确实拢会当入去。这正正就是咧说明迄个不可思议的境界。所以这个中室应该也就是表示讲，有修行的方丈啊，伊会当达到甲迄个不可思议的境界。不过伫遮呢，咱只有该了解讲。单独呢，入去这个大同和尚伊个大的所在，因为大同和尚就是伫迄个所在啊做方丈。
讲起家请问如何是无家本心本性？讲我呢去家请教，请教讲什么货啊？是这个无家的本心本性。那这个无家呢，自己的名啦。那么这个自己的名呢，无直接讲出来，所以就用这个无家来甲伊代替，以这个无字代替迄个姓，以这个家呢代替迄个名，所以叫做讲做无家。本心本性，就是讲我本来心，以及甲本来自性。因为这位地通法师，伊所地上法师，伊所追求的就是要会当得到明心见性咯。所以伊就甲伊问讲：什么啊是我的本心本性？就等于禅宗问讲如何是我的本来面目，甲这同款的意思。所以这位地上法师啊，伊呢也毋是一个普通人，伊所要问的呢，毋是问别项。若是咱现主时的人，可能去请教殿善知识，一定是问讲啊，师父啊，你甲教，我应该都安怎样来去念经，安怎来去拜佛，安怎来去修行。那咱问一定是问这个，会晓问啊，已经算讲上好。但是呢，这个地上法师来问大通和尚，毋是问这个。即马都甲伊问讲，啥物是我的本心本性？就是讲我的本来面目是啥物款的？伊要爱了解这个道理啊，就是希望讲会当后来得到平心见性。所以伊所问的这个语句啊，正都是伊志求见性的一个证明。注意看清听众，咱今日节目时间已经到，所以我甲咱各位所讲解着这段经，就讲到这个所在。感谢注意收听，祝诸位法喜充满。